打喷嚏、流鼻涕，好讨厌。你怎么了？脸色不好。너 왜 그래? 안색이 안 좋아. 꾸지요. 야, 感冒了. 또 감기 걸린 것 같아. 吃药了吗? 약 먹었니? 吃了, 먹었어. 小心感冒。保重。祝您早日康复。祝你健康快乐。感冒好掉了吗？要多注意身体，多喝水。你又感冒了吗？我没有感冒，不，我是过敏性鼻炎。你也吃药了吗？我也吃了，我没吃。我最讨厌你了。你喜欢什么颜色？早晚天冷，小心着凉。你吃错药了吗？为什么我老是爱感冒啊？不行不行。